应该12.09，我只要一睡回笼觉就没谱。阿廖，阿廖，在哪里？在哪里？嗨，一个没。起床。喂食粮之后，奥利奥就没有清盘的能力了吗？你平时不是每个碗里面剩一点都要会吃完了吗？吃吗？吃掉好不好？哇塞，好乖呀，宝宝。他真的去吃完了。好棒好棒，好棒好棒！你自己的呢？你自己的呢？受宠，好乖啊，小宝！奥利奥你好棒！哇塞，超级棒！好乖的小猫呀，是不是？不吃就算了，不吃就算了啊，吃不掉就算了。哎呀，现在太阳好，衣服脱掉。好了，衣服脱掉。OK。Dreamy Z9S 纯吸尘器，开始吧。我们先从拆快递开始，这是粉丝宝宝给我寄的，他刚好要来上海，然后就给我寄的这一箱。我们来看一下吧，好兴奋！哇塞，他还和我说没多少东西，明明这么多。这是喵咪研究社的生骨肉冻干。然后这个是顽皮的猫罐，顽皮的鲜包，顽皮的零食冻干，好多鲜包，这个拆一下。然后这是咕噜酱的迷你装，宽幅的奶角脆。魔宝的这苹果味，老是看我拆蓝莓兔，直接给我寄新的，太大方了！我真不知道这里面有这么多，他老是跟我说没多少没多少，给我寄了这一箱。蛋黄饼，魔宝的羊奶棒。天呐，好贴心！他还是特地
选了我视频里从来没有出现过的弗列加特的餐包，我看一下，山下有猫的汤包，然后这是魔宝的咩咩酱，应该跟咕噜酱差不多，然后这是餐盒鸡鸡与喵，这个还好没裂，顽皮的3个 OK， 谢谢宝宝，哇，好开心啊，体不大，咱们直接来配个早饭。这是宝迪路的双色杯，里面是有这种波波的。要回去。同时的话，插一个这个。但三金不知道吃不吃，因为三金不喜欢吃蛋黄。三金先一整块放在这儿，他要是不吃的话，就拉倒。No， 一点都不知道，感谢。它这个盒子已经变形成这样了吗？不好收纳了，咱们直接开了给流浪猫吃。这是宠物零食。这个吃，过来，这里，这里，我是天才。再见。他把食粮都舔掉了。再放一点。一举两得。咦，要彻底爱上奥利奥了。咱们家传统是不是吃完食粮都要拉伸一下？三金，你真不吃吗？奥利奥乖乖，奥利奥乖乖，奥利奥还能吃。我铺了一半的那个零食在上面，然后另外一罐零食我待会挖了给楼下的小菊。
然后这个，哦，这个其实也破了，这口子已经开了，然后这个一起给。这个先这样，待会去掺点水。我们家尿尿都像滋水枪一样。然后我们现在来收纳一下吧。小零食。汤包也是，这2包，弗列加特应该是能塞得下，没错，刚好。先把大包给放。没地方放。这是餐盒，这好大一个呀。OK， 真的有点太宠我，我马上就要乐得要飞上天了。我应该直播的话会快了，直播的话我到时候会在小红书的粉丝群里面发一下，然后抖音应该有个预约直播的吧，应该是能从我的主页看到，大家可以去我的主页这几天看一看。哎呀，食粮吃完了，冻干的这个碗已经洗好了，咱们来配粮吧。哎，喵喵，牛奶棒，兔血冻干，酸奶块，哎 ，OK， 然后这是姨给的汤包，给3金盒。奥利奥和向恩，这是青蛙苹果鸡，
OK， 一人一包。哎呀，今天是2只手在我旁边。来吧，开始。又要换粮了。羊奶棒。皮冻干不给了，我晚上还要吃湿粮，上面撒。直接给这个吧。好，来吧，来吧，眼睛。好吃，爱吃，搞它。这个是鸭肉雪梨口味。香恩的汤会更加浓稠一点。OK， 来吧，喝汤。今天还在吃冻干。收拾一下。2只猫全都钻在床底了，一只都没理我。今天又是没有猫猫说拜拜。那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啦，拜拜。